这是男人感染艾滋的第30天，他宁可对着脑袋扣动扳机，也不愿死于别人口中的基佬病。但最终他还是放弃了壮烈引弹，因为他还有最后一个机会。一位被吊销执照的墨西哥医生，而在医生口中，罗恩才得知，他一直信赖的 ACT 对于艾滋来说如同毒药，所有接触他的细胞都会被通通杀死。现在哪怕一个小小的感冒，就能要了罗恩的命。而按照维斯医生的治疗方法，仅用了3个月的时间，罗恩不仅活得好好的，脸上的气色也好了不少。而看着人满为患的病房，罗恩突然想到了一个商机，这些效果显著且廉价的药物，美国竟然没有。就这样，他装了满满一车的药，并通过伪装成牧师，顺利带到了美国境内。可药品销路却成了最大问题。他来到同志聚集的街道推销，但没有人会相信一个恐同人士，更何况他带回来的还是从未流通过的违禁药。而就在这时，有着一装痞的瑞秋却找上了他。由于之前在医院，瑞秋总对罗恩有着不好的想法，所以罗恩并不待见他。但奈何他一开口就要了20人份的药，这是一笔极大的订单，并且瑞恩能通过自己特殊的身份把这些药物通通分售出去。两人就此达成合作，每卖出去一笔，瑞秋都能拿到25%的提成。甚至为了规避风险，他们还成立了一个达拉斯买家俱乐部，通过出售400元每月的会费，免费向会员发放救命药。而与此同时，联系期正式上市，可以年光试药费最少就要1万美金，并且副作用又大。结果反而让罗恩的俱乐部再次爆火，可加入俱乐部的人80%以上都是同志。但罗恩在售卖药品的这段时间，逐渐了解了自己曾深度厌恶的人群，对他们彻底放下了偏见，甚至会和瑞秋结伴购物。而巧的是，罗恩偶遇了之前的牛仔朋友，但当朋友看到罗恩身边跟着一个基佬后，立刻露出了一脸嫌弃的目光。Hey! Oh! Easy. Give him a good one. Give him a good one. Why don't you fuck off? Go on back to your miserable life. 而这个友好的举动也让瑞秋看到了罗恩的变化，但实际上罗恩对基佬的转变也只针对于瑞秋，那些连400美金会费都交不起的人，同样会被他赶出门外。No. Alright? You ain't got the money. You don't join the club. Hey, everybody, let's get this straight. Membership, $400. If you're a member, you get the meds. If you're not a member, you don't. Got it? I'm not running a goddamn charity. Need 350 more. 后来罗恩的生意越做越大，但这也直接触动了医院的利益。看着空无一人的病房，院长似乎意识到了什么。而与此同时，墨西哥的特效药已经不足以支撑会员的消耗了。罗恩去了很多国家，终于找到了新的货源。每次有了新药，罗恩总会第一个尝试。可这次的药似乎有点猛烈，罗恩被抬进了医院，而他走私的药物也被全部查收。因此院长终于得知，原来自己的财神爷都进了罗恩的口袋。可面对他们的警告，罗恩丝毫没有放在眼里，还在不久后又找到了新的药源，俱乐部再次聚满了新的长龙。而这样的举动也彻底激怒了院长，他向各个部门都举报了俱乐部，还派艾弗医生潜入调查。罗恩的艾滋就是他确诊的，可在看到之前早已被医院判了死刑，但现在还活生生站在面前的病人时，他也不得不信这些所谓的假药真的比 ACT 有用。而他刚想跟院长汇报时，执法部门却已经查封了罗恩的俱乐部，药品全部充公的同时，还开出了巨额罚款，甚至为了彻底封死罗恩的退路，在1987年的3月，专门出台了新的法令，所有病人必须要有医生开具的处方购药，而这代表着原本在灰色地带游走的罗恩，彻底被打压成了黑色。在这样的困境下，救命药很快消耗一空，所有病患都无药可治，而罗恩也在无力支撑房租，就连信用卡账单也被停掉。但天无绝人之路，当初第一对加入俱乐部的情侣决定无偿将房子借给罗恩。That's good news. 而更让罗恩想不到的是，高傲的瑞小姐竟也脱下了女装，换上了最讨厌的男装，去找一直跟她合不来的父亲要钱。可即便这样，父亲对这个儿子依旧充满了鄙夷。I suppose I should thank you for wearing men's clothes, not embarrassing me. Are you ashamed of me because I hadn't realized that? God help me. He is helping you. I have AIDS. I met somebody who's been very kind to me. And I'd like to repay that debt. And I need help. Please. Raymond. 就这样，焦头烂额的罗恩等到了凯旋而归的瑞秋，但罗恩并不知道，这些钱是瑞秋用尊严换来的。I sold my life insurance policy. Not like I'm gonna need it anyway.
此时的瑞秋因为长期没有药吃，身体已经越发孱弱，但只要等罗恩把特效药带回来，一切都会好起来的。而现在只差医生的处方单了。于是罗恩找到了艾弗医生，可作为一名合格的医生，罗恩的要求当然遭到了拒绝，而这自然难不倒牛仔。于是再次进门时，他用帽子遮住了艾弗的眼，顺利拿到了单子。罗恩当天便来到了墨西哥，可在他外出的期间，瑞秋的病情却进一步恶化。面对死亡，他第一次感到了恐惧。You're not gonna die. You're not gonna die. Now just trust me. Come on. 而与此同时，维斯医生的研究有了重大突破。他发现毛毛虫在孵化的期间会分泌出一种能阻断外界病毒入侵的液体，而这种液体对人体天然无害，并且又拿出一篇文章，上面全面阐述了 ACT 对人体的各种危害，但却因为某种不可抗因素早早被下架封锁。可就在这时，孵化毛毛虫基地的灯光突然闪烁，并在罗恩进去的瞬间，无数蝴蝶破茧重生，它们蜂拥而至，停在罗恩身上。这一瞬间似乎治愈了罗恩身上的所有疾病。而与此同时，由于医院坚持使用 AC 器，导致本就脆弱的瑞秋彻底走向了死亡。当听到这一噩耗的瞬间，罗恩冲进医院，双手揪住院长的衣领，大声质问 You need to wait outside. You're a murderer. You call yourself a doctor? Huh? You're a fucking murderer. Huh? Let go of me. Damn it. Don't let it. 瑞秋的死对罗恩的打击很大，他哭了整夜。第二天的他不再以利益至上，也不再驱赶那些交不起会费的患者。俱乐部出现亏空，他就卖掉车子，还不够，就卖掉所有能换钱的东西用来进药。他还把那篇关于 ACT 的给了艾弗，艾弗看过后立马停掉了所有病人的药，还将杂志放到了休息区最显眼的位置。接着，罗恩挂着吊瓶来到 ACT 的发布会上，指着对方骂他们是吃人不吐口的恶魔。 Mr. Woodruff.I'm afraid that you are nothing more than a common drug dealer. So if you'll excuse us, we would Oh, like... I'm the drug dealer. Now you're the fucking drug dealer. I mean, goddamn, people are dying. And y'all are all up there afraid that we're going to find an alternative without you. 罗恩被请了出去，但他的抗争却也没有结束。另一边，艾弗因为抵制 ACT， 也遭到了停职处理。 Y'all go fuck yourselves. 他不明白医院为何不再救人，于是想从罗恩身上找到答案。 I want kids. I mean, I got one life, right? Mine. But fuck, I want somebody else's sometimes. Sometimes I just feel like I'm fighting for life. I just ain't got time to live. I want it to mean something. It does. 而不久后，罗恩正式起诉了药监局。虽然法官很同情罗恩收药的目的，但还是驳回了他们的起诉。就这样，罗恩与 ACT 的抗争彻底以失败告终。然而，当他推开俱乐部的门时，或许罗恩并没有输，因为在他们眼中，罗恩就是带给他们希望的牛仔。而不久后，罗恩重新站回赛场，准备挑战最顶级的公牛比赛。随着龙门的打开，结果的如何已经不再重要，重要的是他能在掉下的前一秒还能紧紧抓住缰绳就足够了。本片由真实故事改编，罗恩全名罗恩伍德鲁夫，他从被医生断定只能活30天，但却活了整整2557天，将死亡的期限整整延长了近100倍的时间。于1992年9月12日死于艾滋。至此，全片结束。再细致的解说也无法比拟原著。我是小无聊电影，期待与你的每一次相遇。